台美之间的军售，我们在下个月就要开国防会议。那军售有很多，当然有国家机密。那我来这边主要是我们台侨，我们台湾的乡亲，长久以来对台湾的帮助以及对台湾的关心，我们是来谢谢他的。那建军的计划都呈现在预算书里面。那比较明显的部分，包含了把国军的单兵个人的武力还有配备把它提升，让长久以来我们陆军的装备可能比较没有那么注重，把它提升上来，让单兵能够得到比较好的待遇。另外一个部分，我们有花相当的经费改善军中的营舍，让军中这些袍子可以住得比较好一点。当兵是保护国家，但不一定要过得那么苦，我们希望改善他们的环境。那在武器的部分，除了延续前几年的这个武器的订单的支付款项以外，我们今年到明年最重要的武器国造的部分，不管是高级教练机，还有潜舰的设计，以及我们一些比较特殊的军舰的制造，大概会有这几个方面。那目标就是维持台湾的生存与和平，打造一个坚实有效的国防武力，这是我们新政府现在的目标。以往我们的国军武器很，就算是国内国造，它跟台湾国内的经济跟产业关系没有那么大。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一次连续几年的大规模的武器设计、制造还有以外，可以把这一个产业除了提升国防以外，把订单、把带动内需的能量也灌注到台湾的产业界。所以我们已经办了很多场，从北中南，不管是一般产业、汽车产业、造船业、钢铁业，都来了解国防产业它怎么加入这个产业链。那我们一方面也跟我们友好的国家保持密切联系，希望在武器的取得、技术的提升上能够加快跟加速。全世界的国际安排对台湾从来就没有公平过。从退出联合国的60年代开始，我们在体育上我们拿的旗帜不代表国家，我们在经济的活动上我们取的名字，不管叫 TPKM 或者叫做 Chinese Taipei， 不代表国家。我们在参加所有的国际的官方、非官方 NGO 的组织，大多数只要中国共产党出手，我们都会面对一定的困难。这个困难是全面的，这个不公平的安排也是全面的。那对住在台湾国内的2300万人来讲，没有政党的差别，我们同样面对这种委屈。世界卫生组织是它的宗旨叫做普世价值，全世界的人都要参加，只有台湾他不让我们参加。所以在这样子的安排下，台湾人当然会愤怒，台湾人当然会觉得委屈。但是越是愤怒越是委屈，我们不能靠生气，我们要靠争气，我们自己要去努力。以这一次 ICAO 来讲，他连加拿大地主主办国都认为应该让台湾参加。台湾的领空一年有5800万人次在我们空中飞来飞去，超过150万架次的飞机经过台湾的领空，是全球排名9到11大货运跟这个所谓的客运。那在这样的状况下 ，ICAO 竟然不让台湾参加，我觉得背后阻挡的那个黑手，是把台湾人民的感情越推越远。中国正在做一件愚蠢的决定，那因为他们这样阻挡，我们也不会这样就放弃。我们已经派出民航的官员来到加拿大，我们会在会场外面跟其他的国家做多边的磋商跟会谈，来确保飞航的安全以及台湾在国际民航上该扮演的角色。我们没有缺席，我们只是委屈，我们会放弃，只是面对这样国际的现实，我们要更努力。